陷入这首歌里面了。安普的歌好像很常这样，就是你需要在一个天时地利人和的时候才会陷进去，很大的几率有可能在第一次听的时候都没有什么太大的感觉。这系列好像比较没有人在意，只是我想要走走看。开始咯。昨天的烦恼，今天想开了吗？喜欢的人，他们留在心底，还是已在我身旁？每天离开了家，再回去时有没有新的挣扎？10000个问题里，什么是最简单的回答？有过的心愿，如今是现实还是幻想？成长后来是礼物，或只是美丽的包装。记忆中的青春，梦里仍像盛夏的扶桑。亲爱的，你想念我吗？亲爱的，你想念自己吗？最好的时光出现了吗？有人曾爱过你，你有过怀疑、否认和伪装的伤，而你爱过了啊，所有梦寐以求的代价，却无留恋和坚强。最好的时光哪儿还有啊？后来你在天涯，我正藏起我曾描绘过的远方，好的还会有吗？我能再见你吗？说出后来才懂要说的话。最好的时光出现了吗？有人曾爱过你，你有过怀疑、否认和伪装的伤，而你爱过了啊，所有梦寐以求的代价，却无留恋和坚强。最好的时光哪儿还有啊？
起我曾描绘过的远方，好的还会有吗？我能再见你吗？说出后来才懂要说的话，说出后来才